呼噜声音这么大，他听不到吗？咱们用这个，咱们用这个。走，快进去，快进去。开机。怎么是这件睡衣？他不是不喜欢穿吗？快点！你房间是不是有那个？我们给他带上。走走走走走。 2,000 years. 他是开灯的。你带着我。把它放上去，让他听一下呼噜有多响。快走！我操，这都不行，这都不行，这都不行。